それでは、ワン会長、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皆さん、拍手でお迎えください。皆さん、はい、ございます。私は、ワンシです。吴影良品的这种品质的追求和他本身他的形象的一个宣传的这样的一个定位上，按照现在西方主流的商品推销来讲呢，有很大的差异。在日本来讲，无印良品也很特别，并不是说整个代表日本的一个主要趋势。实际你会发现，日本来讲，这种商品的包装啊，过度的包装也是非常厉害，尤其在泡沫经济的时候。销售部门强烈把无印良品的这个室内装修给否决掉了。也就是说，你这等于几乎没装修啊，因为它色彩是很朴素的。而知道我们这在中国大陆上面的，现在更讲的更多的是讲说贴金带银，这叫自然呢，艺术啊，在于和自然的一个和谐，这应该是代表了未来的趋势。而这种来讲是，这是东亚文明的一个特点。所以换句话来讲，说真正一种代表未来的一个追求，它才有一个理解的过程。但是好在呢，之后呢，这样合作的有一个这样一个成果的，这么十年时间，从2004年走无锡魅力之城，到2013年、2014年，现在走了这样一个阶段，十年时间。如果我们要面对未来，显然我们和无印良品合作，我们找到一个方向。我们不是来讲来引进日本风，而是来讲如何要从中国的传统文化去拉近。那当然，这里有共同点呢，就更容易引起共鸣。城市化过程当中，消费者还是有一种追求西方的一种很浮华的、浮躁的，追求名牌啊。但是你要看到未来方向如何，是应该无印良品是万科也万科追求的一个方向。